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独处咖啡屋。今天这期要分享的内容是：女人到了中年，为什么劝你裙子不要配丝袜，穿凉鞋？看完你就明白了。希望你喜欢，订阅支持。裙子与丝袜这一组合，在不少50岁姐妹的心里，堪称穿搭界的王炸。每当穿上裙子，总会不由自主地搭配一条丝袜，感觉这样既时尚又经典。然而，事实上，这一经典搭配已经有些过时了。真正懂得时尚、有品味的女性，在穿裙子时已经不再选择丝袜作为搭配。不信的话，可以看看袁泉和陈数的穿搭，她们将优雅气质展现得淋漓尽致，每一个动作都充满了韵味。今天这期咖啡屋分享的是，为什么不建议50岁以上的女人在裙子下面搭配丝袜？如何将裙子穿出高级感？一、为什么劝中老年女人裙子下面不要配丝袜？原因一，裙子配丝袜，时尚路上的绊脚石。裙子与丝袜这两样服饰单品，单独来看，都是女性展现自身魅力的法宝，但若强行搭配在一起，则可能会成为追求时尚的阻碍。特别是那些亮色系的丝袜，乍一看似乎穿搭有独到之处，给人带来了不一样的视觉感受，但实际上，这样的搭配会带来一系列问题，尤其在天气炎热时，穿着这样的组合会让我们感到浑身不自在，甚至可能引发情绪上的烦躁。原因二，裙子配丝袜，廉价感十足。很多人会觉得，裙子配丝袜足以拿捏高级感，但事实并非如此。裙子本就自带着女人味的气息，可一旦套上丝袜，那画风可能就会突变。尤其是很多人图便宜，随便在地摊上买一双丝袜，穿上后出现钩丝、破洞是常有的事。可想而知，这样的丝袜必然会让整体造型变得廉价感十足。而所谓的高级感，是指在简约的穿搭基础上，并加上恰到好处的搭配，而不是靠随意堆砌单品以此来塑造。原因三，裙子配丝袜，暴露腿粗缺陷，不建议中老年女性裙装配丝袜。还有一个重要考量是，丝袜并非显瘦服饰，其高度透视的特点容易暴露腿部缺陷，比如 O 型腿或 X 型腿，甚至可能因搭配不当，产生假肢般的视觉效果。因此，建议大家避免裙装配丝袜的穿搭方式。二、为什么劝你穿裙子不能配凉鞋？3组对比图告诉你，穿裙子为什么不能配凉鞋。对比图一，凉鞋廉价不舒适 vs 其他鞋体验感更棒。都说鞋子合不合适只有脚知道，其实在挑选鞋子的时候，最忌讳的就是盲目跟风。很多人觉得夏天穿裙子配凉鞋才是不二之选，实际上凉鞋很容易选到廉价款，而且出汗之后容易打滑，很难保持优雅的形象。对比图二，裙子配凉鞋太平庸 vs 配其他鞋更时髦。凉鞋看似跟夏天是绝配，可只有真正尝试过的女人才会知道其中的辛酸。裙子搭配凉鞋会让造型显得格外平庸，视觉上还非常显腿短。相比之下，厚底款式的运动鞋配裙子才能让你秒变时髦辣妹。对比图三，凉鞋设计太复杂 vs 其他鞋简约又百搭。鞋子没选对，影响力的确非常大，尤其是设计感太复杂的凉鞋，不仅驾驭难度高，还非常俗气老土。各种款式浮夸、图案花哨、鞋跟过高的凉鞋都是需要去避雷的，换成简约舒适的平底鞋气质更出彩。三、袁泉、陈数太会穿，穿裙就照搬他们的造型。裙装是优雅的象征，一年四季都能穿，尤其在夏季，微风吹过，裙摆随风起舞，展现出别样的风情。此时若选对鞋子，定能在时尚界站稳脚跟，每一步都走得自信满满。想让夏季穿搭更浪漫，鞋子的选择至关重要，但请注意，穿裙子时千万别搭凉鞋，否则会拉低整体造型的美感，还会掩盖裙装的优点。再美的裙子，一旦鞋子选错，也会大打折扣。一、确定裙子的款式。一是长度过膝，不遮脚踝。真正有气质的女人，除了不穿丝袜，
在选裙子方面也有着自己的独特见解，并不会一味地为了扮嫩去选择露肤度高的短裙，看似减龄，实则非常考验你的身材，还容易带给人过于随意的感受，不够得体，那长度过膝，不遮脚踝，可谓是中老年女人梦中情裙的长度，更是你显瘦增高的一把好手。正因如此，袁泉和陈数这2位女神经常会选择这种长度的裙装出席各种场合，在人群中脱颖而出。裙长过膝，恰巧可以遮住大腿粗、腿型不直的缺陷，而最长不过踝，又巧妙地露出全身最瘦的一个位置，视觉上延伸腿部线条，让整个身材比例变得更加完美。2是注重面料质感，裙子的面料与裙长同样重要，优质的面料能让裙装瞬间提升品质，若面料不佳，即便裙子款式再时尚，也会拉低你的气质，让整个造型显得廉价。看看袁泉和陈数，他们在各种场合都能自信展现魅力，这背后对面料的选择功不可没。他们常穿的缎面和纯棉裙装，款式简约，但支撑度恰到好处，既能遮掩身材缺陷，又能完美勾勒女性曲线，尽显女性柔美。3是基础色百搭，亮色细显气场。袁泉和陈数在裙装色彩的选择上确实值得我们借鉴，她们身材纤细，但在挑选颜色时从不莽撞行事，相反，她们更倾向于基础色系，如黑、白、灰，这些颜色能够凸显她们的优雅气质，同时穿着也十分得体。但这并不意味着她们只局限于基础色系，偶尔她们也会尝试一些亮度较高的色彩，比如热情洋溢的红色，特别是在出席重要场合时，如果觉得自己气场不够，红色裙装便能瞬间提升你的存在感。不过，对于肤色暗沉的人来说，饱和度高的颜色可能并不适合，穿上可能会显得俗气。2. 今年夏天千万不要错过这4条夏裙。第1条，开叉直筒裙，搭配带跟鞋穿出大长腿，裙子和鞋子之间一定要有相辅相成的关系，造型才会更加平衡。加入开叉设计的高腰直筒裙，就很适合搭配带点低跟的鞋子，例如小粗跟、猫跟、平跟等等，都是拉长腿部线条的不二之选。第2，雪纺碎花裙和纯色鞋子堪称绝配。炎热的夏季，怎么能少得了一条雪纺碎花裙？无论是连衣裙还是半身裙，都可以搭配纯色的鞋子，繁简结合的组合公式，立马就打破了沉闷感，烘托出穿着者的优雅气质。第3，郭膝直筒裙，鞋面位置露出脚背肌肤，穿裙子是很讲究技巧的，其中裙子越长，鞋子越露的法则，大家一定要牢记于心。尤其是搭配及踝长裙的时候，如果鞋子的包裹性太强，视觉上就很容易压低个子，建议可以换成浅口鞋，轻盈感十足。第4，阔摆捏褶裙，鞋面加入时髦装饰，很多女人在夏天都特别喜欢穿阔摆裙，宽大的裙摆可以让我们的每一步都变得更自信，对身材的包容性高，自然可以摆脱焦虑，只需要搭配一双带点装饰性的平底鞋，就能穿出时髦感。夏季的唯美与浪漫，通通都在裙摆当中彻底绽放，而一双洋气时髦又实用的鞋子，则可以拉高我们对裙子的期待。放弃凉鞋，换成其他的高级鞋，让你的魅力看得见。3，不靠丝袜吸引眼球，重心放在鞋子上。第1，鞋型要轻便。袁泉和陈数不仅挑对了裙子，更在鞋子的搭配上下了不少功夫。他们明白，鞋子在穿搭中虽不起眼，但对提升气质却至关重要。想找到一双既合脚又称心的鞋子，首先要避开坡跟和厚底的设计，其次，那些款式复杂花哨的鞋子也要拒绝。这样一来，就能减少鞋子带来的笨重感，也能避免鞋子与裙装搭配时显得突兀。只有选择鞋型轻便、款式经典简单的鞋子，才能更容易打造出高级感。第2，鞋子要符合季节性。袁泉和陈数在鞋子的选择上未曾受潮流左右，他们大胆尝试反季节穿搭，冬季的长靴、马丁靴，
在夏季依然穿在脚上，这样的景象，街头巷尾屡见不鲜。或许有人还单纯地认为这样的搭配颇为时髦，然而，现实往往并不如人意。长时间将双脚闷在不透气的鞋子中，难免会引发臭脚和不适。相比之下，选择符合季节性的鞋子，才是更为理智的选择，才能与裙子相得益彰，呈现出脚下生辉的视觉效果。第三，鞋子款式要露出脚踝或脚背。另外，天气炎热，很多人的脚部很容易出汗，这个时候适当的露肤就显得很有必要。但很多人会有所担忧，觉得自己的脚部有脱皮、裂口的状况，那露出脚踝或脚背则就成了不错的选择，既能让穿搭瞬间有呼吸感，视觉上又能达到大家所想要的大长腿效果。第四，鞋子要与脚型相符。当你放弃凉鞋之后，就一定要在鞋柜里加入合适的鞋子。挑选鞋子，首先要考虑到舒适度，针对脚型选择合适的鞋型，才能有效避雷。埃及脚适合精致型鞋子，罗马脚和方形脚适合宽鞋头，希腊脚更适合圆头鞋。第五，鞋跟要刚刚好。在鞋子的挑选当中，想要鱼和熊掌兼得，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就是选对鞋底，尤其是鞋跟的高度，建议可以选择2厘米至4厘米的低跟，就算是上班族，就穿也不会感到很累。鞋面采用 V 型设计或窄长鞋身，延伸效果更好。第六，鞋子颜色款型与整体穿搭要协调。一双鞋子是否百搭，跟色彩和设计有关。色彩饱和度过高，就很容易显老土，并且驾驭难度也会不断增高。鞋子的款式越简约，配色越干净基础，适配度才会越高。不管搭配哪种类型的裙子，都没有违和感。四，根据穿裙风格，搭不同类型的鞋子。一是休闲风，选德训鞋，裙子的样式繁多，让人难以抉择，尤其是搭配鞋子时，更是让人头疼。比如，休闲风的裙子，很多人想追求一种轻松的感觉，但尝试了很多鞋子，总是感觉不对劲。这时，一双舒适透气的德训鞋就是最佳选择，与休闲裙搭配，既不会显得风格混乱，夏天穿也不会热。二是温柔风，选浅口单鞋。另外，平时不喜欢张扬，就喜欢温柔裙装的女性们，配上一双浅口单鞋更能诠释出你的温柔。但在选择款式时，更建议选择圆头，包容性更强，不论你是胖脚还是脚背宽，都不会出现拥挤感。而在材质上也建议选择皮质，既好打理，又与裙装的面料形成了反差，就算是再普通不过的穿搭，也会因这些细节的加持变得有层次。三是优雅气质风，选带跟鞋。想要展现优雅气质，带跟鞋就不能错过，但不必选择恨天高，2至3厘米的高度就足够了。这样的高度，无论是上班还是出席重要场合，都不会感到不适，甚至还能让小个子显高。4是青春活力风，选帆布鞋。夏天穿裙子，很适合配帆布鞋。帆布材质透气性好，鞋底厚度适中，2至3厘米的鞋底，加上橡胶材质，穿着非常舒适。无论是旅游、逛街还是上班通勤，都能轻松应对。5是舒适百搭风，选运动鞋。每个时髦精的鞋柜里，都会有一双浅色系的厚底运动鞋。穿裙子配运动鞋，想要避免平庸感，可以选择前窄后宽的鞋型，鞋底前薄后厚，这样上脚才不会显得笨重。6是精致风，选尖头低跟鞋。夏天裙子和哪双鞋子最配？尖头低跟鞋无疑是一个好选择，鞋面露出脚背线条，搭配露脚踝的长裙，可以让小腿看起来更纤细。垂感十足的裙子加上精致的尖头低跟鞋，是释放优雅气质的法宝。4. 50+穿裙更要讲究细节，才能提升高级感。细节1：发型利落，穿对了裙，选对了鞋，也别掉以轻心。一个人的气质，不仅仅只是看他的衣服有多么时髦，更重要的是整身造型的细节。就像袁泉和陈数，在搭配时可以说是从头到脚都关注了。
比如说发型，她们在穿裙装时，往往都是一头精致利落的短发，并将头发烫成微卷，这样便解决了发量少的问题。再留一个修饰脸型的层次刘海，整个人看上去时髦又高级。细节2，简化配饰。很多时候都很鼓励大家多戴配饰，但并不意味着戴得越多就越好。要明白，配饰在穿搭中只是一个辅助作用，点缀即可。在这里，可以参考袁泉和陈数的裙装穿搭，省去了很多复杂款式的配饰，大多以精致小巧的耳钉或手表为主，并遵循不过3的原则。这样的话，便可减轻过多配饰带来的杂乱，赢得毫不费力的松弛与高级感。细节3，注意色彩和繁简间的平衡。其次，在穿着裙装时，还要平衡色彩与繁简之间的关系。就像下面这身裙装，整件裙装的色彩已经较为鲜艳了，配上亮色立体图案，整身衣服就会充满俗气感。反观陈数这一身紫色裙装，仿佛恰到好处，在色彩与款式之间选择了色彩，这样就避免了两者起冲突，穿在身上更像是紫霞仙子下凡一样。最后，总的来说，对于50岁以上的女性来说，真的不必拘泥于一种穿搭风格，不妨尝试一下摒弃裙子搭配丝袜的传统穿法，学习那些新颖的裙子穿搭技巧，或许你会发现不一样的自己，收获更多的惊喜，而且这样也能避免落入俗套，陷入廉价感。有人说，人到中年万事休，其实人生无论到何时，不管现在多迷茫，过得多累，走得多艰辛，请相信，生命中总得有一段时光足够感动自己。人生中做美好的时光，真正的安宁就是内心平和，心态稳定，既能与现状和解，又能敏锐入微，去伪存真，不断在时光里完善自我。事实就是一个人生存状态的长心，一个人放下的越多，越是富有。很多时候，生活越低配，精神和灵魂才越靠近真正的自由和幸福。余华在《活着》中说，生活是属于每个人自己的感受，不属于任何别人的看法。只有在我们生命美丽的时候，世界才是美丽的。成年人的幸福，最重要的一点是，不要拿自己的生活去与别人对比，同时也知道人到中年，不是我们的有生之年太短，而是我们曾经浪费了太多有生之年的光阴。一书说，一个人活在这个世界上，需要一点高贵和美感。这种高贵和美感，与智力无关，与财富无关，与权力无关，而与内心的底线、尊严、格局有关。这一点高贵和美感，就叫做体面。生命的高贵，不是你的社会地位多高，而是你的认知、见识、眼界和格局。只要你一说话，别人就知道你的品味。你的一言一行里，藏着你读过的书、经历过的事和你的价值观、审美观。无论怎样，过得好与不好都是自己的生活，只要尽力就好。接受现实，也允许所有的事与愿违，这才是一个人的优雅。生活中保持安静，心境澄明，便能包容一切。岁月静好，生命姿态自然从容，时光便会变得温暖。任何时候都要懂得给自己一点空间与时间，在安静中让心灵绽放出诗意的花朵。人生就是一个得失成败、遇见与错过、珍惜与拥有的过程。如果一味悲观失望，不安于当下，总以为更好的生活在远方，就会忽略眼前的幸福。其实，最好的人生风景不在别处，而在当下。真正能让人高贵优雅的，不是外表的浮华，而是内在的品行修养。一个人最大的魅力，就是说话有风度，做事有温度，为人有气度。岁月匆匆，时间不停，与其感叹时光匆匆，被红尘俗世所烦扰，不如忘记时间，忘记年龄，忘记一切该忘记的，做最好的自己，且行且珍惜。在有限的生命里，遇见属于自己的快乐，也懂得善待自己，不要因为世俗的诱惑而沉迷于临时的满足。幸福很大程度上取决于自己的主观意志，需要我们在前人生的路上
慢慢用心去寻找。有人说，茶要泡开了才好喝，人要想开了才好过。一念之间，真心对待，以一颗平常心对待，自己的世界就会多一份美好。若懂得了人生如茶，品饮之间，品出茶的味道，也就懂得了人生的滋味。人生的美好不在于处处美好，风雨之中，在于我们曾经触摸过的每一寸光阴的细节。只有一路之上，披荆斩棘，才能走得顺畅。只有在挫折中站起，才是真正的拥有了幸福。只有不断地从无常之中懂得顺其自然，拥有一颗平常心，如此才是迈向幸福人生的关键。生命就要在安静中优秀，在悄无声息中坚强。人生需要的是释然，不要拿别人的错来折磨自己，更要知道放下一切才是心安。因为昨天的太阳晒不干今天的衣裳。人这一辈子，不念过往，不惧将来，艰辛坎坷的路上，唯有靠自己，人生的路才会越走越开阔。唯有靠自己，生活才能过得有声有色。岁月辗转成歌，时光流逝如花，让自己微笑面对生活，用乐观积极的态度去看待这个世界。看淡点，简单善良；看开点，释然放下。如此，幸福就会近一点，快乐就会多一点。正所谓岁月不声不响，你且不慌不忙。在凡俗的人间烟火里，以素心悦来日方长。人生没有完美，幸福从来没有满分。时光温柔，岁月静好，不苛求想，不奢望，永远微笑向暖。把美好的时光留在心底，把遗憾的人和事付诸风中，让烦恼随风散去。余生，让自己心怀阳光，一路向暖，心怀美好，享受生活，努力过好人生中的每一天，让自己平安健康就是幸福。好了，这期咖啡屋到此就分享完了。如果内容对你有所帮助，麻烦你订阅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。欢迎留言和投稿，在咖啡屋与我们一起学习别人的最好，遇见更好的自己。我们下期节目见。